像啊。哦，这啥子？哦，虎鲸。60到100的嘛，我觉得。哦，200克，这也是。我这儿嘛也是100的，20斤。哦，后面走了呀。还是小鱼，是吧？全是那个石斑，这条有点胖。有点领头啊？有点，也不一定，也不得好重。没得好大。看嘛，看大不大嘛？勾点屁眼儿的，小的。是啥子？又是嘛石斑还是刚才那场？又来了。哦，他妈好小。领头。嗯。这儿嘛，来，赶快整几根。有。哇，那这样子不得鱼钓，以后这儿到鱼小心点，有很多潜流。哦，这个啥子？哦。这个是稍微大点的，这可能不得够，嘎。啊？哦，还吐了好多这个，我靠，好烦，悬很，60才。哇啊！哦，green 可以，这还是要浅嘎。啊？差不多，这个比较瘦点儿这个。哦，这啥子？green 小的。我这个。哦。哟。这两个都是橘黄色的。嗯。这橘黄色的。嗯。这个是个鱼。哦，这够不够？这个够不够？这可能悬嘎。
啊？啊！一点儿都不能扯过来，没得搞。哦，接近，真的很接近的。拉平啊！我觉得要比较这是要大，但是锤子差低点儿。啊？加低点儿65啊，64啊。真的64啊？啊？没得65，到不到65，水位啥都到不到65。有点悬，今天警察在那儿。我靠！哦，这个。哦，这个可以，等会儿这个只勾多一点儿。我来了，来个推着，不要摆弄。哦。哦，shit！啥子？啊？凌晨了？我靠！你放哪儿的？希望你达到尺寸了，妈不然这个干掉的就有点。这个来咋的？我如果够。啊70，没问题啊，我量有70。1200人民币。哦。这个运输能赚有点好用，我之前都涨价。不然这个也涨了。才行。我就说是个啥东西。看啊！哦，这啥子？哦，虎鲸。Greenly！ 哦！好shit！我很慌。我好难得看公的这么大，公的我还没看过。不要人啊！这个可能是小的领哈，它就是有点板劲，但是又没得好多劲那种。哦，这么大个石板！哦，这个大，走，已经有了。妈又是个这个，我暂时专门查了门的哟。小家伙
4个吗？5个，我感觉又勾起来一个，你可能没看到。第2期就来了，10班。哦。这个可能有点悬，嘎。这个可能不太行。啊？你把这个池子啊，对，这儿有一个。感觉不太行。走路。不太行，超远。超远了，只有60。我看到65了。哦，60，你看错了。看到有点小。你在？我说上去。你在亮个吗？多嘛个？啊。是吧？啊。差点儿。差不多。底下。我就给他钓了，60只有，太远，太远。这儿安逸噻。这个里头这个水流是咋回事？哦，好重鱼，好重！也不是好大，感觉就是那种领烤那种。哦，这个有点大，有可能，你看啊，有没有可能？只是脑壳有点小，这个。还是60左右，嘎，不太行。就掉下来，我咬了，所以我遭弄了。它的记忆是一种感觉。刚才我不晓得做啥子，反正我现在不想吃东西，心情不好。但是为啥子心情不好不晓得。多半是10班。要抖几下。耶！满了吗？我早就满了嘛。哦，你这个不晓得好大。我觉得肯定是够。我觉得肯定是够。出来了。我也发现。哦。哦，出来了。最后一个。